Hello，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挪威的冰屋，这个地方是在一个山顶上，简直是林海雪原。这边是一个炭火盆儿，这个这个火盆儿啊，我基本上是现在都见不到了。我记得小时候啊，我们家里没有空调的时候，冷的时候还烤过这个火盆儿。但是这个火盆儿它是跟我们家以前小时候不一样，它是吊起来的。我们小时候的这个火盆儿啊，它是一个木头的一个支架，然后一个铁一个放上面。我现在在挪威已经待了1个星期了。今天那个是在一个边境的小镇，靠近俄罗斯。然后吃完早饭以后就离开，然后坐大巴到这儿来的。这边真的是环境非常好。然后在这个雪地里面走路啊，那个嘎吱嘎吱的，特别舒服。好，欢迎大家关注我的视频号。谢谢大家，春节快乐。